好了，我现在面前的呢是苹果刚刚发布的 M2 Max 版本的全新 MacBook Pro， 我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。首先，这一次外包装有一个明显的不同，就是它取消了这个塑料外封，而采用了和 iPhone 相同的这种纸贴的设计。1、2、3。当当，这个16寸 MacBook Pro 还是很大呀，给它先抽出来。这一次它是一个和真空灰搭配的针织数据线、编织数据线啊，这个针织可还行。然后这里是一枚140瓦的插头，这个16寸的确实要比14寸的明显大了不少啊。哦，大屏幕之下，苹果 logo 都显得好小啊。去年 M1 Max 芯片配合全新外观设计，可以说是 MacBook Pro 过去10年最重量的升级了。去年我们的评测也非常过瘾啊，从视频到图片到音乐到编程，我跟着大家伙一起啊，拖着下巴走过了愉快的20分钟。相比之下，今年 M2 Max 的更新呢，就算是常规更新，除了芯片，好像硬件部分唯一改变的就是那个 MagSafe 充电插头变成了那个匹配的灰色版，再就没什么了吧。所以今天的视频呢，我想加快节奏，分成3个部分，先聊聊芯片带来哪些改变，再聊聊我对于14寸和16寸2个尺寸的推荐，最后再聊聊我使用了1年多 M1 Max 版本的 MacBook Pro 的一些感受。我们先进入第一部分。M2 Max 芯片所带来的改变，这枚芯片 CPU 部分提升20%，GPU 提升30%，NPU 提升40%啊。几个大家关注的场景测试，导出10分钟左右5条轨道的4K 视频。M1 Max 版本的 MacBook Pro 花费4分01秒，而 M2 Max 花费了3分53秒。大家还记得去年我们测试的时候，有一个这样场景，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这7条轨道，完全都是8K ProRes HDR 的视频。然后可以流畅的进行回放。今年我想把这个测试拉得再极限一点，给它堆叠了34条还是33条。就是现在你在这个小小屏幕上所看到的所有的小视频格，都是一个一个8K ProRes HDR 的视频。看到了吗？会有一点点，我觉得这个会有一点点掉帧，依然可以进行流畅的播放，非常猛，这个非常猛，就属于在极限性能上又快了一些啊。这是一段由 Red 拍摄的8K RAW 视频，通过 M2 Max 的 MacBook Pro 也可以进行流畅的回放和剪辑，因为它是8K 嘛，所以我们给它放大试试，放大400%，能看到这个模特的脸上这些细节吗？我的妈呀！就好像它就在我眼前一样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模特的嘴唇，我的妈呀，这个细节，我也是第一次知道，原来这个 RAW 格式的视频还可以去调整它的 ISO。大家看，现在 ISO 是1600，然后比如说我想给它觉得曝光有点高，我想给它调低一点，看到了吗？这个肤色整个都回来了。GPU 方面，这次我特意花下重金啊下载了《生化危机》，也算是 Mac 平台为数不多异常珍贵的游戏大作啊。现在就画面上的这些个灯，全是 HDR 的效果。我们给它调到4K， 就是太黑了，你知道，这就是太黑了，有点吓人。好扯。然后我需要，嘿嘿，这位先生在做什么呢？哎呀，配音配的不错呀。哎，别碰，先生。哦，这是蔬菜肉丁酸浓汤。他拿勺子打他手的时候，我的手柄会震动哎。哦，看到了吗？有个人被拖走了。行吧，这个游戏我们就给大家测试到这儿。这个实在是有点太吓人了，这出汗了，现在是冒冷汗了。SSD 速度依然是拉满啊，写入速度最高可以飙到7000兆。神经元网络这次提升40%也非常直观。我看海外博主他们测试这款 AI 作画软件很有趣啊，我也来测试一下。因为它是 AI 生成图片，所以其实你可以画一些，比如说长翅膀的小猪，看到了吗？这2台设备的 WiFi 都已经在关闭的情况下，我现在同时输入了一个汉堡和薯条，走起。看到这个进度条了吗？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这一代 M2 Max 它在 AI 算力上的一个显著提升，使得它只利用本地的算力就能够更快速的生成一张照片。所以大家明白这个 AI 算力它的作用了吗？它能够在本地不联网的情况下实现很多算法分析。有什么价值呢？比如说相册这种有个人隐私的内容，我不需要联网就能够依靠本地的 AI 算力去分析出，比如说照片中不同的人物、动物、食物，对吧？然后也能够自动的对照片进行主体部分抠除识别。比如说音乐，
可以对声音中的人声进行剥离。如果我想让这首歌只播放人声，大家看，我就把这个和弦给它关掉。鼓点也关掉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现在我想把人声关掉，就红墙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当成卡拉 OK 来进行唱歌了吗？这些体验会随着神经元网络的算力提升而不断的升级。这次除了性能方面的升级，让我最感兴趣的是，苹果在宣传片里可能不止一次的提到这是续航最长的 MacBook， 这是能效比最高的 MacBook。那么问题来了 ，M2 Max 版本的 MacBook Pro 到底续航表现如何呢？我们先说最直观的观看本地 1080p 视频，14寸 MacBook Pro 1小时观看耗电9%，而16寸最新的 M2 Max 耗电7%。也就是说，在满电情况下，它可以连续观看14个小时的视频，就是已经突破了《指环王》3部曲的时间了。就你看完3部曲，还可以再看2部《霍比特人》。但是需要注意啊，我这台呢，它是16寸的 MacBook Pro。就本身它的电池就要比14寸的大1/3呢，那么长续航到底是依靠大电池还是依靠低功耗呢？于是我又测试了一下实时功耗，可以看到，如果是处理文稿工作，那么 M2 Max 的芯片的功耗大概要比 M1 Max 低了1/6左右。浏览网页同样 M2 Max 功耗更低，而在导出视频这种比较高负载的情况下 ，M2 Max 在实现更高导出速度的前提下，功耗明显降低了不少。这些场景综合在一起，我相信相同尺寸的 MacBook Pro、M2 系列也都要比 M1 系列更省电。但是有一个细节我需要说明啊 ，M2 Max 续航虽然变强了，看视频能够达到14小时，但是和苹果官网宣传的22个小时还有8小时的差距。那么问题出在哪儿了呢？大家注意，在22小时续航之后，有一个小数字标志16。如果你点进去，就会发现，在官网页面最下方的第16个注解中，明确标注这个续航数据来自于 M2 Pro 芯片的 MacBook Pro。所以大家懂了吗？虽然说M2 Max 性能绝强，虽然说这一代功耗控制出众，但是最强续航是在 M2 Pro 上。所以我建议啊，大家如果对于性能没有那么高的要求，那么 M2 Pro 版本可能是一个更好的选择。另外，在测试上网续航时间的时候，苹果官网也特别标注说这是浏览了25个受欢迎网站所得出的测试结果。我其实比较好奇，哪25个网站比较受欢迎啊？以上就是今年 M2 Max 芯片所带来的改变，没有去年那么摧枯拉朽、改朝换代的夸张升级，因为这款本身也不是为了让 M1 Max 用户去换新的。去年的用户你就继续踏踏实实的用手头的设备，打算新入手的就选 M2 系列，性能和功耗都要表现得更好。第一部分结束，接下来我来聊一聊14英寸和16英寸这2个版本使用的一些推荐啊。屏幕大小自然是核心差别中的核心，几个常见的场景给大家对比一下。看视频，确实屏幕越大，这个视觉越震撼。但我说实话，14寸呢也不是个小屏幕，这个环节我觉得14和16其实都可以。浏览网页，在左右空白宽度相同的情况下，16寸要比14寸多出整整1行图标啊，这个场景信息就更加丰富了。浏览同一个大表格，那16英寸要比14英寸多显示6行信息，工作效率明显会更高。剪辑视频这个场景其实提升非常明显，就是在预览窗口大小尺寸相同的前提下，14寸可以展现2条音轨轨道和2条半的视频轨道，而16寸则可以展现2条音轨轨道和4条半视频轨道，剪辑效率大大提升。所以我自己的建议是，如果你日常的使用场景是要看大的内容，那么14和16差异不会特别大。但是如果你日常看的是这种密集信息，比如说复杂的视频轨道、满屏幕的表格，比如说一行一行代码，比如说照片影像处理，在那种情况下，一个像素都至关重要。那在这些场景之下，16英寸会更具优势。如果没有这些场景呢，我会优先推荐14英寸。这2台机器在屏幕尺寸之外，重量也是必须要考虑的一个因素啊。16英寸这款笔记本，它的重量是4.3斤，这个重量落在谁的肩头，谁都能明显感受到这肩上的担子沉甸甸的。不光笔记本本身的重量，你要出差你还得拿这么大一个充电插头呢。所以我会把14英寸这个接近完美的尺寸推荐给在座的大多数同学啊。16英寸呢，我推荐给3个群体。一个是对密集信息工作有强需求的，第二个是本身对便携出差需求不高，就是想买一台好用的笔记本，然后主要在家里用，偶尔背出去的用户。第三就是
有劲儿的用户。在这里我还想说，就是我对于16英寸笔记本有一个情节，有一个很难忘的回忆，就是在2011年的电影《龙纹身的女孩》里边，那个电影里的男女主角，就他们都是用一台超大尺寸，其实现在看应该是17英寸的 MacBook Pro。就那个时候，他们从背包里拿出一台特别大尺寸的笔记本，那感觉特别好。而且你想，12年前，丹尼尔·克雷格也特帅，鲁尼·马拉造型也特别奇特。那会儿的电脑，苹果 logo 还会发光，然后那个电脑一拿出来，那种感觉，哇，就是一整面铺开那种感觉。就是12年过去了，就那些场景我依然特别难忘。影视剧啊，真的是带货的最佳现场。第3部分，我想说一下我过去1年多使用 M1 Max 版本的 MacBook Pro 的一些感受啊。首先，性能是真的太让人满意了。我这么跟大家说啊，我自己的使用场景，用这台电脑我就从来不知道什么是卡顿，永远流畅。永远丝滑，以至于我前2天测试 Mac Mini 多视频轨道剪辑的时候，我才因为那个是 M2 芯片版本嘛，我才想起来，我以前用 M1 芯片版本 MacBook Pro 剪片子，还是经常会卡顿的。M1 Max 这个真的是无敌的存在。第二，对于外观啊、刘海啊，你用一阵子，真的就觉得无所谓，没有那么重要，因为这个是帮你赚钱的家伙事儿啊。它的外观所带来的更出色的散热，以及它的这个刘海，把你整个屏幕面积往上推了一行。其实很多时候一条轨道你就不用上下这么来回翻着看了。第三，我对于这块顶级的 Mini LED 屏幕的利用，倒没有想象中那么频率那么高啊，因为这块屏幕真的素质太出色了。我刚拿到的时候就一度有一种撸胳膊挽袖子啊，大展拳脚的冲动，但是过去了1年多的时间，我发现 HDR 我很少用。我觉得一个原因就是目前主流的这些自媒体平台HDR 格式覆盖率还不高，所以我也没有太多的动力去剪辑 HDR 的这些视频。第二呢，就是我家里有一台很棒很出色的电视，所以我在家看电视看电影啊，就会用电视更多一点，躺在床上可能就玩手机更多一点。第四，14寸的续航，它其实要比之前英特尔芯片时代的 MacBook Pro 续航好很多了。但是我体验过 M1 版本 MacBook Pro， 我知道那个续航有多么夸张的强啊！就那个时候用 M1 笔记本有一个感受就是不掉电，就这种感觉。所以使用 M1 Max 芯片笔记本的时候，还是会常常怀念之前的那个续航。第五，这台设备真的给我节省了非常多的时间。评价一台生产力设备工具对于自己的价值到底有多高，核心标准应该是2个，一个就是你在这台设备上可以实现的功能是否丰富，另一个就是节省出来的时间是否足够多。这2点 MacBook Pro 真的是帮助了我太多了，尤其是第2点，帮我砍掉了很多无意义的等待时间，也帮我砍掉了很多无止境的鼠标转圈圈，就让我能更快的完成工作，更快的上传视频，然后把节省出来的时间看电视、看美食、睡懒觉啊。最后有2个小小的购买建议分享给大家。第一，就是 Max 的芯片性能强到对于绝大部分用户它已经远超日常的需要了，所以买之前可以对自己的工作内容有一个评估。如果你不需要那么强的性能，真的是绝强的性能，那么 M2 Pro 或者 M2 芯片的笔记本可能是一个更好的选择。第二，我发现身边纠结买哪款电脑的大部分都是普通用户，就是他们对自己的需求不了解，所以纠结型号。买 Max 芯片的用户反而毫不犹豫啊，都是果断下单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这是帮自己赚钱的，它越好用，自己赚钱越快。如果你日常的工作还真就是需要用到 Max 这种强劲的性能，那么一定把预算给足，这是一台超强的工具。你对这台设备的投资会在未来的每一年、每一个月、每一个星期、每一天的工作中持续不断的释放强大的性能，它会帮你把买电脑的钱再赚回来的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我是周文泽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